打开，阿喷走了。啊！你站这里侧侧的，先生，我全部都是湿的。平常在家真的都没有这样干。我在家都请阿姨耶。每看一集，我爸就哭一次。我跟你讲，主持爱尔兰客九年以来最大挑战。你说住宿的部分吗？住宿的部分，这感觉跟我们住辽国的感觉有点像。没有啊，可是它外面还是有刷白漆啊，还是蛮漂亮的。真的吗？你不要再硬讲了。嗨，你好。我一直在想里面会不会有人来开门，因为感觉是好像没有人住。对，这里感觉很像废弃了。哎，真的是很特别的地方哎。怎么称呼？我叫 Mandy。Mandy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是这个民宿的老板吗？我们因为有几个朋友一起，所以我是其中之一。别有洞天呢。它这里很欧式。你们这个 sense 很好哇。对啊。这个阳台看这个 view。这里好棒哦。我们刚才错怪你了，真的，我们要跟你说声对不起。I'm so sorry。在外面我们真的看起来，我们还以为说是废墟还是什么的，但是里面哇，所以这所有的东西都是你们自己设计的，自己清理打扫的。哎，对。哇，它听海的声音。啊，好喜欢。哇。你看，坐这边超舒服的，你看这样看海。沿路跑这个地方多舒服啊。太棒了吧！这真的很舒服哎。它这个点我就给它100分了。前面还有 U by 哎，哎，这间好漂亮哦。四人房，它是整个正面海。哇！而且它就是个自己独立的阳台，这算是一个最景观最好的房型。而且你知道我刚刚在外面看到什么吗？什么？我在外面看到一个小本子，上面就有爱姨娘签名。你说金曲歌后爱姨娘？爱姨娘，爱姨娘有来这边住过？对，她很喜欢这里，因为我们海边这边就是保养非常的不容易，然后清洁其实也不好做。为什么不好做呢？因为你可能做完之后它就脏了。对。所以就不如不要做。对，我们回去睡个午觉。每次看到这一件衣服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哭了。麻烦你们就先等一下，我们先到阳台那边，就是擦我们的门面。那起这个好，那好，那我们像你这样大概都是一个礼拜没有洗就这样的状况，对不对？差不多洗一次可以维持一个礼拜，所以我们洗一次还可以维持，因为我们两天之后，对，我们来宾就来了，来宾就来了，所以应该还是可以维持。哇，这你看多脏，你看看，把它刷出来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这个不好刷哎。哦，好脏哦。真的蛮脏的。天哪！哎，撒好脚上了啦。中哥上面还有。哪里？那边。哇，这里啊！等一下，我会看啊。等一下，这个眼睛会被灰尘弄到。是被破镜怎样？真的。哦，因为这灰尘太多了啦。这是喇牙吧？啊，好脏哦 ！Oh my god！ 来，接下来用水喷一下，对不对？它要出来了。打开，再来，我把它喷走。我的心脏。哪里？这里。哦，这里。啊！把它喷走了。啊！你站这里侧侧的喷。没有，这个地方就不用喷了。啊，打到搞得全身湿了。对啊。哎，还有最里面这两掌上也要洗，对不对？对。那用水桶来泡的，弄得到。你有洗过你家的玻璃吗？有啊，大概半年洗一次吧。你真的，你都自己洗哦？对啊，没办法。真的假的？我一个人住了，没办法。你先后面一点。先生，我全部都是湿的。Oh my god。我很湿，请不要再喷我了。平常在家真的都没有这样干。我在家都请阿姨耶。到外面好认真。怎么这样子？工作的好认真。对啊。倍儿亮，你看到没有？吼，每看一集我爸就哭一次，我跟你讲。这样有吗？亮到一个不行。我只学屁学啊。我只是矮而已，不要嘲笑矮子。OK， 完美，搞定。感觉怎么样？可以吗？还满意吧？非常好。哎，真的，现在看到外面好亮哦，真的很干净，真的很干净，尤其这一片，哇，这一片是 model。